首先我先恭贺容启亮教授率领的理大科研团队能够为国家嫦娥五号这个任务研制表取采样的执行装置。我们这个星期一这一套高度精密的太空装置已经是不负所望，成功完成人类史上首次月背表土采样的任务。这个消息也都对我们的科研团队而言是非常之令人鼓舞的。国家在航天科技水平方面是不断突破，在深空探测计划上一次又一次的开展了新的征程，取得了一系列创新性科研的成果。理大有幸可以多次能够参与其中，理大有超过30年航天科研工作的经验，是香港唯一一间是多次能够参与国家航天任务的大学。我们从2010年起参与的任务，我们的项目包括嫦娥3、4、5、6号的探月的任务，以及天问一号的火星探测的任务，并获委以重任。我们实在是感到非常之荣幸，亦都非常之感谢国家一直以来对理大科研团队的信任和支持。我们介绍一下，就是我们的真是香港土生土长，是在我们工业中心是这个制造的采样器。咁呢度包括咧就係呢個兩個採樣器啦，一個就係呢個採樣器夾同埋一個採樣器穴，咁同埋咧就係兩個近攝相機。咁基本上咧個機械臂嗰個下邊咧嗰個原理樣機係我哋設計嘅，咁之後咧就係真係上天嗰啲咧就係由呢個中國空間技術研究院做嘅。月球背面咧只係得我哋呢個國家嫦娥四號啦，跟住咧就係嫦娥六號啦。嫦娥六號咧就係着陸嘅採樣噶啦。以往咧就係月球採樣咧，人手以前呢個外國都去過啦，俄羅斯啊同美國咁，但係咧又要佢一係咧就用人手採樣，一係咧就用轉水嘅。但係咧就係呢個無人自動採樣咧，都係我哋中呢個國家同埋我哋呢套。在香港研發的儀器咧，係第一次嘅。佢嘅環境咧，比月球嘅正面就係呢個挑戰性高嘅。正面嘅泥土同埋背面嘅泥土咧，係好大分別，在於咧就係呢個太陽風嘅呢個衝擊。咁啊喺正面咧就有地球保護，太陽風咧就係少好多嘅，月背咧就係多好多嘅，所以咧。月背的價在這個科學的價值上面是高很多的。其實容教授他們那些產品啊、科技呢技術也應用在地球日常生活，很多智能城市啊、水道探測啊、消防定位啊、測量等等，好跟我們每天都接觸有關的東西，因為不是只是說是應用在太空的，它裏面的機械人技術、啊、可以應用在手術、啊、房屋、啊、等等，其實是慢慢我們是將這些技術是普及化咯，吸引年輕人是入行咯。在這個週末一連兩天，我們在香港會議展覽中心舉辦的香港創科展，我們也都會展出理大和中國空間技術研究院合作的表取採樣執行裝置，令公眾可以近距離接觸理大世界一流的科研、科技嘅同埋創科嘅成果。我哋係期望進一步發揮理工大學嘅專長，同內地嘅科研專家能夠攜手合作，為國家嘅航天事業作出更大嘅貢獻。我喺度衷心祝願國家嫦娥六號任務圓滿實現，多謝大家。